你睡得好不好，决定权在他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可能睡着突然间，都很安静，突然间，轰天雷啊！像有些人真的年纪太大，或者他鼻子过敏的太严重，或甚至他这一堆软组织就整个压迫到呼吸道，就完全的塞住他的呼吸道。市面上其实有卖这种止鼾贴，其实有效吗？他就是把这个地方这样子把它鼻翼撑开，除非周一到周五上午10点，锁定3立台湾台，健康有方，让您健康 N4方。